王宝强微博自曝妻子马蓉与经纪人宋哲发生不正当两性关系一事，如今愈演愈烈。微博中各路传闻也是甚嚣尘上，现在一起扒一扒这些明显的假传闻。一是最近甚嚣尘上的王宝强父子鉴定书，这份鉴定书出自天涯网友，但很明显这是个假的父子鉴定书，任何鉴定中心都不太可能以经我中心鉴定某某某与某某确认无血缘关系这种明显无专业素养的表达术语来下结论。二是王永飞微博自曝与马蓉、宋哲3P。首先，王宝强的助理确实是叫王永飞，应该是亲戚关系，但这个王永飞530显然是个假货，是被人抢注 ID 后冒充的。莫名其妙中枪的王永飞的微博早改名叫小少年年。三是现场捉奸这组王宝强率人捉奸马蓉的组图疑点太多了，压根儿不像捉奸现场图，倒是像情夫拍的与情妇的酒店私会图。图片没有清晰的拍到人脸、发型、脸型、身材都不像马蓉本尊。如果是捉奸，很明显这位大姐不会如此清闲的躺在床上刷手机，慢悠悠的弯下腰去找衣服。图内没有捉奸群众。四是马蓉微博称王宝强家暴，和宋哲05年就在一起，其中对宋哲表白、怒视王宝强家暴的截屏广为流传。部分不知情网友纷纷谴责王宝强家暴马蓉。这个微博的名字不是金耳朵兔子本尊，而是金耳朵兔子，而且马蓉微博艾特金耳朵兔子是加了微的，这个微博没有加微，明显是假的。五是王宝强是宋哲与马蓉恋爱的第三者。根据宋哲的资料显示，他是北京人，专升本了1次，最终是传媒大学毕业，广播电视编导专业。马蓉是西北大学毕业，这爆料实在太没有技术含量了。六是为了方便和马蓉偷情，宋哲为王宝强推掉跑男接了真男。经过分析，王宝强录制期间参加的各种活动，可以断定真正男子汉并非连续录制几个月，而且如果艺人因为工作或生活原因需要请假，也是允许的。而且推掉跑男接真男，实际上为王宝强形象加分。王宝强演《士兵突击》里的许三多走红，所以加入真正男子汉，换回了很多人对许三多的记忆，与他本身的形象也更符合，这区别于跑男里对他邪性的定位。王宝强也表示参加真男录制为还债，也表示自己影响很多人参军，很骄傲，言语中有征兵宣传员的感觉。综合以上3方面因素分析，经纪人宋哲仅为一己私欲而擅自帮王宝强改通告，应该是不成立的。